在香港，如果你月入20万，减震坏了，你会选择修还是换呢？这位从香港远道而来的大哥，开着大众途锐，不辞辛苦找我维修减震。大哥说他用车需求很大，几乎每天都要行驶200公里左右，爱车很快就扛不住了，减震直接塌了下去。虽然 S 店换2条只要5万港币，但由于台风登陆等配件还要5天时间，大哥根本等不了，于是在网上搜索维修减震。看了很多厂家之后，最终还是选择了我们，同我们预定好时间，就开车过来维修了。师傅1个下午就修复完了，你认可这样的维修吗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